吃鸡，哇，丢14杀吃鸡加了13分，什么概念呀？兄弟们自己脑补。本期投稿单排顶尖哥西城，别以为太多牛啊，也就淘汰分拉了排名分2600分，位列北京淘汰榜榜一而已啦。看这个压迫感，一级甲左右横拉低打高，有多大胆？各种细节拔雷骗走位，最后成功妖兽带走火神脑。哎，一看核电站还有空投，嘴巴笑歪，送的空投等于是细节的绕圈排点。路过门口没有打，也没有在这个大仓。好，看见了，西城跳车接一个秒蹲躲子弹，一个闪进枪枪刀肉直接带走，非常丝滑，不愧是单排淘汰榜一。这边拉了狗杂之后，又犹豫了一会儿，又重新选择了妹控。有人知道为什么吗？疯狂的油图杀人，只为保住北京淘汰榜一的称号。这边看见一个吉普不断的切一撑，预热手感，等到这个平原使出绝技一撑换位。不过妹控虽好啊，但是好不过 MG3 呀，捡了 G3 的西城打得更凶了，敌人的弹说干就干呀，说打爆就打爆啊，这谁顶得住啊。不过面对这种伏地魔的时候，高手往往也要低调一点。他这一趴谁能看得见啊？伏地绝对有讲究的，什么位置能看见，什么位置看不见，什么颜色的草效果最好，有没有资深伏地魔出来解释一下啊。作为钢枪一哥，我是真的不懂哎。最后也是忍不住直接开车压了，不过决赛区的细节更值得兄弟们去学习。明显楼上有人，看西城怎么操作的，不断的拉投掷物切枪骗走位，枪口也一直在预瞄，鬼跳下来听声辨位，刚才是明显的听到翻阳台了。对面耳朵也是好使，喂雷喂的更快，可惜不是顺爆。他的火还失误了，一波提前枪会接吗？你这喷子属实吓人啊，丢火消耗成功消耗到自己。对面乘胜追击，直接两喷，西城只剩一丝血了。小鸡回血 ，OK， 小鸡被烧了，小鸡没了。鬼跳掩盖脚步想逃走，肯定被发现了，所以恰雷等待，准备反杀。没来吗？丢这个窗口试试看。OK， 没有带走，回到楼梯口，小鸡继续回血。哎，没烧掉吗？哼，鸡命真大呀！不好状态又是一波投掷物的消耗，这个雷有戏吗 ？OK， 没戏。进步跳到楼下，铝热弹丢窗口消耗，要是出来接住的话，就直接带走了。呵呵，想的真美啊！果然在呢，跳枪，提前枪，没效果。人家也不傻，喷子就是恐吓你。一城的雷一直握着，对面感受到压力下去了，西城也是预判到了，终于是带走了。我的高手总结两个字。拉扯，懂吗？拉扯，当然还有枪法。最后决赛圈也是给到了西字楼，11个人，西字楼没开玩笑吧？太恐怖了，弄完了吗？还每个小房间都有可能藏人，谁也不知道会在哪里。西城算很细节了，各种走位试探，投掷物试探，没想到人在外面呢。丢火消耗，然后上前追击。不过在他选择偷车的时候，他就已经宣判了自己完。这么狠吗？就是十几秒刷毒也要追出去抢人头，淘汰榜一都是这么无情哈拉少吗？我的哟，一个甩尾漂移直接带走幻影 ，OK G3带走幻影坦克，赶紧走了，还等啥？屁股有啥好看的呀？幸好不会陪你演戏。又回到故乡了，到处都是枪声啊！分析一下人数和枪声位置，我们可以发现。算了，懒得分析，看西城操作吧。毒死一个，毒死两个，现在就剩五个人了。沿路铺好了，西城准备把中心点给占了，没啥好说的，就是勇猛。进来就是一个投掷物的比拼，他火封住了楼梯，西城丢雷到二楼小房间，能炸死吗 ？OK， 没炸死，马上切火对准窗户框丢蔓延火，这也没倒吗？西城也没着急，又是准备扔铝热弹了，不断的消耗就完事了。没想到对面也是真的稳呀，一个火又把路口堵住了。就在我觉得要一直当你邻居的时候，哎，这个老六跳起来了，本以为有点操作和隐忍，没想到还是急了呀。我去，这填包速度快呀，就是快过头了，三级头换成了二级头。哇的哟，剩两个人了，怎么打呢？肯定是稳着打呀，捕捉到对面的人在一楼，然后一个烟雾封住他视野，又看到甲车拉了一个干拉带走，然后对着这个烟雾盲扫，万一他出来了呢，对吧？然后等了一会儿他还是没出来，高估他了，
没有劝架意思，那么最后都多余了。十四杀吃鸡成功晋级5500分，兄弟们都学到了单排顶尖一哥的哪些细节？我们一起在评论区互动一下呗。